哎，你好，听全民健。什么一天见呢？听的全民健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那个健姐，我是那啥，我给我爹买点药。啊，你告诉我叫什么名？我姓腾。你给谁买？我给我爹。哎，你先打过电话。你挨啥呀？我没打过啊，姐。哎，那留谁的名呢？是留你的名，是留你父亲的名？留我爸的名吗？他叫什么名？我爸叫张铁柱。今年多大年龄？我爹今年73了。告诉我准确地址，我是给你送货到家，是吧？不是，我先了解一下子你这药，我先咨询一下子。我寻思你这药主要是治啥呀？它这个吧，葡萄籽一种单子的原花青素，没有任何添加剂。你说它治啥？其实它不治什么特殊的病，它就是调理人体这个细胞，清理细胞，软化血管。咱们就是把自己体内这个垃圾打扫干净了。你们就属于那啥呗，帮人打扫垃圾的呗，就是。就这么回事啊，我明白，就是给我爹搓澡呗。我爸腰不行，这都起不来炕了。他是腰托人还是腰什么？就是腰不行，骨头坏死嘛。大夫说晚期就植物人。啊，腰有毛病，这么大岁数了，那卧床可是真是够呛。姐，我爹够呛了。妈呀，我爹咋能够呛了呢？姐，其实他是骨头坏死。你们是处于致细胞葡萄籽精华是吗？葡萄籽提纯的。哎，那我让他多吃点葡萄不就得了吗？那得多少啊？我们这是单子的原花青素，这一粒的清理胶囊，瓶葡萄酒的原花青素都没有这个量大。哎妈呀，这得五瓶葡萄酒的量呢。那我明白，就让我爹一人饮酒醉呗。看，一粒的清理胶囊都是差那么多。哎呦我那这太可观了，治细胞呗，就是治疗那坏死的细胞呗，细胞救活的呗，救死扶伤，对不姐？对。哎呦，儿子。哎呀。爹，你干啥呢？我哎，不是，姐，你别哎，我跟我爹说话，我给你买药呢，买那个治骨头坏死那个药呢。哎，那药全是假的。爹，别瞎说，这药能是假的吗？不可能是假的，人家都说了，说一粒胶囊顶五瓶葡萄酒呢，一般都。爹，我这回我让你喝个够。全是假的，你别气我了。嗯，不是假药，爹，你跟他说一下子呗，大姐，怎么能让他证明一下？那没有事。是吧？谁也不知道。你跟他合计好，你想买呢，咱们就可以免费送货，什么都行。对，人家这都是救死扶伤，人家这要是卖假药，他不得遭雷劈吗？我骨头坏死，啥药能救我呀？人家都说了，给你的身体那卫生都给你打扫干净了，细胞都给你救活他。那胡说八道，我还能活几天了我？你就活几天，我给你买几天药呗，万一一下背不住治好了呢？对不对，姐？不管他活多少天，生活要是有质量，咱们不遭那些罪。骨头坏死是很遭罪的，遭罪不？人家姐都说了，行的话有那个条件，咱说这个东西挺贵的。那条件有多少钱呀？这一盒就是279，而且是十盒起售。一盒是279，十盒起售啊？那我家没有那么多骨头坏死的，那能吃了吗？那药那不白瞎了吗？怎么吃不了呢？这有什么吃不了的？这些你如果治疗量的话，就两个月。妈呀，俩月就吃十盒啊？十盒多少粒儿啊？一盒72粒。一盒72粒？妈呀，俩月喝10000来瓶葡萄酒，姐。那不给我爹治的，那都能参加奥运会了，是不？老爸，我给你买点，你试一试行不行？万一成了呢？你就替我吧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，哎呀妈！哎，爸，爸！哎呀，哎呀，可别给我！哎，没料了吧？姐呀，这个他这个他。你老爸爸没事儿，没事儿，他搁我旁边，我摁他呢。这没事儿，总抽啊，没事儿，总抽能治不？这个真治不了，到医院看吧。点个赞再走吧。